with Viking looters. Our own legions war against one another. And now, the Emperor's champion knocks at my door with an army. This will be a day for wolves. 这根本就是你活该啊，自己要作恶。来了，砍死你的时候到了。那一只就是亚波伦呀，不是吗？不是啊，刚刚那只不是亚波伦。 是我们一开始玩的，但我们玩的不是亚波伦。亚波伦是全身黑色盔甲的。Reinforcements。这个。Do not lose this courtyard. The samurai have breached the second gate. Here they come. 啊！这个应该不是，应该不是我们主角群吧？ Master. Iron Legion, outside our walls. 是啊，是啊。 There you are. And what are you doing, Holden? 亚波伦也太冷静了吧！ Hold the samurai. I'll deal with the Iron Legion. The fortress of the Blackstone Legion. 看起来是个非常强大的城堡。The escape tunnels were all blocked. We had them. 攻陷喽！Catapults were on the upper level. I took it from a petty lord, one of the last destroying the catapults was our first priority. Himself noble. 哎呀，又走在一起了，那个这个猴应该不错。等等等等，我要上去找投石机。哎呀，走开，走开！ 你就已经站不稳了，你还一直砍我！哎，攻击手！好，帮我砍掉，加油！I need to find a way out. 我发现其实控人就用不到重砍的感觉。 开了，下一个还有吗？外面，哎呦，他这里他根本就是硬打的方式那种感觉。 回一下，回一下。啊！下去！下去！
statue!其实到底速度够快，可以直冲破投石机，这样子哦。好吧，如果我等一下死掉的话，这样好像有点乌鸦嘴，等一下真的死了怎么办？ 看我的第一，再次。哎呀，刚刚好机会推他去撞火的说。 These knights are all fanatics. Ow! Hey! 就是从阶梯撞。 They will fight to the last warrior. They're crazy. 以目标为主。 We'd taken the fortress. Now, Okuma and I would start hunting. 大熊，谁是大熊？哦，你是大熊哦。Sure, why not? 我到现在才知道你是大熊。大熊，杀进去啦！剩下六只火焰剑，说不定可以用来杀亚波伦。 I do not envy the meek and helpless common folk. They live a life of fear. They cannot defend themselves. They cannot be blamed for being what they are. But neither should they be allowed to deny it. 亚波伦的牺牲吧。哎，毒哎，猛毒陷阱，这会不会比射箭还要有效，可以对付亚波伦啊？
样好了，我不要陷阱好了，我还是用剑好了。哦，大熊开门！上啊，大熊！I had to find her. Apollo, you're in where? Come on, move on. Is Apollo? No, not him. Hey, how's it going?Your master. Ah, 放我上了。改得好好玩，是啊、哦。和平，和平还好。哎，这次好像比较厉害一点哦，他会挡我。差不多，高估你了。No one can beat my master. I need a castle to search. No!
火焰展开取消变破法。是哦，他应该在塔上等你，塔上的对决。I could hear knights killing knights. 你不玩有考虑要一起玩吗？没有哎，不好意思，我不玩线上的。现在玩线上都会被欺负。There. 我破完就要砍游戏了，要用来装其他游戏。啊！全部都被他砍死啊！一个人砍全部啊 ！Finally, the Dawn Empire have arrived. Yield, face justice. I'll pass. I had found her. Now, I needed to survive. 哈！哎，第一天就给我射偏。Kill me if you can. 几乎损不了他什么血。还有这种来搅局的。No. 怎么还会有其他人呢？但是亚夫人就还好，完了被逼到角落了，痛痛痛！圈绕圈，如果他赢武士最厉害，他是第一剑士啊，他最厉害了，只是被我玩得非常的胆小鬼。绝花用这种打带跑战略。我你，哦哦，好险哦！好，一只，砍到刺激人了哈，亚夫人。这一次和平不妙啊，比较厉害。这角色不平均啊，大家都当护士。实际上不会啊，就是故事上是这样子。实际上他是也蛮强的啦，大蛇还蛮多人玩的啊。再跑，再跑 ！For the Emperor！ 就是砍不死他。我先用火箭浇你血再说。尽可能消血。So sentimental. May you never lose that. 线上很少大蛇。
我之前以为是汪一个，是哦，现在忍者已经没了。百夫长，百夫长是新的忍者，对不对？居然大蛇已经消失了。Skill was greater than mine. I would have to exceed myself. 我得加油啊！为什么我要在这么不利的情况下跟他对战呢？都是我被打。I will defeat you. 攻守交换。什么？又被换回来。You were born for this. We all were.A warrior is someone who does not let that stop them from doing what must be done. Come, warrior. It would be the end. 到死都不肯， not heal, not 到死都不肯放弃他的。全部要重来吧？不会吧？从哪里？I had found her. Now, 从决斗开始。I needed to survive. 好。那我要把我六只火箭留来最后用。I will avenge my people.
对啊，全部重来啊，又要打一次啊！还好只有决斗啦，没有连前面，连前面的话就更崩溃了。主角一个。这一只它会招架我的刀，还是那叫什么天邪？好的，天邪。To reach this place. Congratulations. How can I? I will avenge my people. Prove yourself. 他真的防得好硬啊，完全砍不到啊。好游戏果然不需要什么 DLC 跟挑战节目，好哦。楼梯之战，Come, her skill was greater than mine. I would have to exceed myself. Cannot beat me. Ancestors, give me strength. Let the monster free. 过了过了过了。两波乱只要反手攻击就可以赢了。讲得好轻松啊。我打得好累啊。Death waits for us.It would be the end. Oh.
think it would be you. It's over. We will have peace. Kill him. Peace. Why did you not kill him? So, what happens now? You all just go home. You came into my home. And you brought your armies. What did you think would happen? Peace? Ah, 不会吧, 还要打哦。 That isn't how the world works. Don't speak to me. 我一定啊，你来的很不是时候哎。 Duty. Ah. Kinship. No. Honor. You've forgotten what you are. War. Only war. All I want is for you to admit what you are. All of you. My wolves. You know the rest. 7 more years of bloody war. Apollyon played us all. One against the other. For what? To weed out the weak. Why did you call us here, Cross? I didn't. I was sent by the new Lord Warden. To make amends. Thousands of my people dead! Well, here's your chance for vengeance. We've shared our stories, like your Lord Warden requested. Now, why are we here? Peace.
peace. Even if it were possible, we're no peacemakers. Is it an unworthy goal? Well, no. Is this how it starts? It would have to start with us. We will die in this attempt. You know that. But it would make a worthy tale.希望他们最后能够找到和平。 网络上的攻略写得好烂，好好写东西，怎么捡怪，怎么打地图，怎么走就好了，为什么要故意装幽默，练发明王？ 看怪兽的名字，用自以为很好笑的方式写地图攻略，根本就看不懂。<笑>你可以换一篇。好，我们完结了。接下来的话。 稍微玩几次 GTA 是一个选择，或者是我有开门狗一放在那边没有玩的，还有秘境4跟 COD 的 IW， 电脑上的话有那个之前有人说想看心灵杀手，然后还有送的战神3跟。 反正就是送的免费游戏，很多很多很多游戏，玩不完的游戏。啊，我是比较想要先玩 IW 啦，因为那是跟人家借的。对，好，我忘记了。我觉得这个荣耀啊，就这样。<笑>真的没有什么感想哎，就是没有荣耀啊。 一点荣耀都没有啊！以前打法最棒了，推下山最棒了。不过我觉得他的线上比较可惜，就是玩一玩就腻了，可能是我的关系吧。对这种，啊，毕竟打不赢就是打不赢啊，你一点点。 点到的机会都没有，对，战地一般赛怎么烂，殴打还是有机会，所以我还是就在玩战地，没有练这个。你打完我也快跑了快6张图了。 你到底是在跑什么？我打完这么久了，你才跑6张，我是不是真的要装一下 3D Max 帮你跑？解析度 2048×1536。 好像也没有大多少啊，好像只比一般的1080多一些而已。啊。
跑才一直跑很慢啦，这样子哦。对，图真的很美啊！我刚刚有说过了吗？我觉得千刀将军比较厉害。千刀将军真的是打得我很抓狂，亚波伦只死一次，还好。好像还不知道要说啥。今天倒是还蛮准时的，12点准时完结，我太厉害了。说说你很妥，谁妥啊？你才妥嘞！IW 是在玩什么啊 ？IW 我也不知道是在玩什么，就 COD 的射击游戏的。然后估计我会死很惨，因为那个游戏是吃反应速度，还有快速瞄准。我之前玩所有的 COD 我都死到有时候快抓狂那样。这种游戏就是破一次就不想玩。对啊，不会想再打第二次，这样就这样抓狂的话，想想看无名王者说过的话嘛。无名王者那是已经疯了，124次哎、欸，我都不知道我那时候怎么打的，3次直播才赢。我没有摔手法，也蛮佩服我自己。啊，对啊，无限战争最新的系列，没错，就是 COD 最新的系列，可以飞来飞去，我觉得还蛮酷的。虽然很多人不喜欢未来的战斗，我自己是还蛮爱的。不过我吃不下星战。不知道为什播下一个，不管是只要是 PS4 上的，大概就会像荣耀这样播完之后再分级上传。 PC 的就没有办法， PC 我没有办法录影， PC 只能播过去就播过去。这种东西根本就已经偏离了射击游戏的美好，会吗？不是很酷炫吗？飞在天上射、欸、还无重力。射击游戏就是只要有枪，连天神我都杀得掉。那增添一些有的没的元素根本没有比较好，这样子哦。啊，等完了之后再来看看它好不好。
跑到快餐房。你那个在那跑很久哎、欸。飞机不能露营，为啥？因为没有那么好的效能。对。原本我是可以用那个叫什么 ？NVIDIA 的那个录影程式啊 ，Shadowplay 啦。我原本我是可以用那个的，但他后来就给我不知道有什么 bug， 一路就宕机，我就删了它了。但如果用那个什么，用 Lolilo的录影程式的话，比较这种大作型的游戏是跑不起来的。麦块还行，不过录下来画质也不是很好，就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 Shadowplay 要雷我。听说核心越好跑越快，跟显卡没有关系。哦、所以你那个 3DMax 的算图是没有 GPU 加速的、哦、还是你没开、欸、只有旋转的时候要显卡，这样子啊，那大概就跟影片的感觉差不多吧。影片的输出也是吃 CPU 而已，可以开 GPU 加速，但是画质会变差。全都给他了，你没有办法说排程之类的吗？半夜啊，睡觉的时候放给他跑。所以要玩 IW， 你还有什么别的提议吗？不行哦，那就没办法了，你只能慢慢算。那你要是算出来发现哪里错了，你就悲剧。整张重算。啊，我知道今天要结束，我应该要把我的游戏列一列，这样才可以方便大家出些主意。我想玩的游戏太多了，其实根本玩不完。对呀、啊，呜，你只能希望你出来的图不要又没有天花板。
你看，等一下，把你精美的作品传到粉丝团给大家看一看。你提议人中之龙五没有的游戏没有办法。而且人中之龙我不想，对，我不想碰他们家的，我都不想碰。传了，我还没去看啊。目前我记得大概就六个。其他可能要去翻翻到底免费游戏还送了什么。好，我觉得我还是就这样 ,IW 先把它打完还人家好了。不然也借很久了。从熊玩207的时候一起借的，到现在放在那。找到 bug 了啦，乌鸦嘴，怪我咯，怪我咯，怎么可以怪我呢？哎，还要我要讲才有检查，对不对？对啊，刚好还开着，这是熊刚刚给我的作品。厉害的熊熊。
上次一样贴个 list 问，好哦。战神是有个新的要出了，嗯，我好像有听说过。好，我翻一下 FB， 发现 The Walking Dead， 不过 The Walking Dead 都是英文的，在 PS4 上面，我没有办法用直播玩它，我只能录下来再。啥作品？麦块的新房子？不是麦块，是 Sunny Maze。这个，酷吧？漂亮的家。它是不是盖不过来啊？为什么我在预览画面都看不到？哦，有了有了有了！熊妹上电视了！我很喜欢这个柜子，最爱这个，有灯。是用画的，是工作吗？之后要找的工作吧。你多了一个 R， 这样变成第三个 Max。嗯，这是用画的，看起来像照片，但其实是用画的。希望他可以顺利找到工作。哇，居然这个居然连片尾曲都没有，怎么那么这么安静？而且还蛮多人的。好像还看到不同的地方，他们
连这个都是由不同地方制作。我的天啊，我完全中计了，你中了什么计？刚刚买了德军总部，结果他们十月又有一个新的要出，居居，没关系啊，刚好玩完这个，然后十月再接一个新的。不怕你玩没得玩。新的连 Season Pass 一起买哦，2400哦，很贵耶。哇，我现在听到机票都会怕，自从被全境封锁雷阔之后。抖抖。Bioshock 无限是那个无限城吗？无限城我玩过了。你永远学不乖。浪费啊，就是一种他全部拥有的 feel 吗？ UBI 不要，只剩刺客可以玩了，我现在只相信刺客啦。拜托刺客不要雷，拜托刺客不要雷。我很喜欢刺客，像新的刺客起源我已经在吧上面预购了，目前先预购再说，之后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才会正式出来一些相关价钱之类的资讯，说不定可以开团买哦，到时候我有问到我再发粉丝团。对，像全境猎杀 Bioshock 无限就是天空之城，最后发现女主角是杜克的女儿，对，那个我玩过了，那个也还蛮好玩的。 Bioshock 的一系列我都在之前在电脑上玩的。大老爹。刺客也有新的要出，说什么不要雷，不是已经雷了吗？
没有啦，我觉得还行，还能接受。之前的刺客我都还能接受，就算是 bug 革命，我其实遇到的 bug 就是掉到地底下而已。刺客起源才1600，金版才2300，太便宜了吧？有这么便宜哦？我是想买实体版的，实体版没有这么便宜。我想要光碟，刺客就想要拿到光碟。这一次要去埃及，对啊，要去埃及耶。到第一个刺客，可能没有鹰眼视觉，感觉从预告片里面，鹰眼视觉变成直接用老鹰去看了，这也是一个蛮特殊的体验。我不知道他们会不会自己吃到自己的设定，毕竟这个游戏做这么久。我看了宣传片，我觉得刺客带这么多武器根本不是刺客了吧，而且有那么多武器修建已经不重要了。你什么时候产生刺客是真的要用修建刺杀的错觉？他不就是帅翻的砍人动作才是最重要的吗？说到宣传片，Far Cry 5。Far Cry 5我也有看到，看起来蛮猛的。这次可能要跳沙子推，说不定哦。毕竟是沙漠，可能没有稻草堆可以跳。修建不重要的话，阿泰尔的无名指就感觉就白砍了。是啊，我觉得我比较担心的是，他这次往前做，可是他的功能又要更多，那这样子阿泰尔不会就很没道理啊。他们刺客不是靠祖先的记忆流传下来的。可是他如果又做的比阿泰尔弱的话，玩起来大概又是很烦躁，毕竟阿泰尔还蛮弱的。这样根本不用执着于袖剑，用小刀就行了，就是为了一个帅。哎，他跑完了，过关。你若期盼和平，赞，过了过了，可以砍游戏了。荣耀拜。历史上有名的都是毒杀比较多，比较好啊，毒杀最方便，不留痕迹。蝙蝠侠起源也是这样，明明是起源，科技比时间线后面的前作都强。星际大战的电影也是这样，到时候可能吐槽点就很多。